Hello， 大家好，我是你们这个环节的主持洪永成。大概在20年前呢，标基曾经有一些未来的预计的。他预计有15种不同的变化，其中一种就是我们将来会携带一些小型装置的一些 device 啦，可以接收资讯、看新闻和可以做联络的方法的。那时候有些人会觉得他说你说什么，现在才发觉其實它是有先見之明的。去到今時今日，我們有smartphone， 有watch， smartwatch， 各方面的東西我們都可以接收不同的訊息。而今次的分享會，我們都可以在線上線下不同的國家進行，其實只要相信什麼都有可能的。關鍵在你想怎樣，傳承昨天，蜕變今天，創新明天，就是今次社企民間高峰會閉幕禮的主題來的。昨天、今天、明天，傳承、蜕變、創新，這個是一個任何配搭的一個 matrix 來的，即是想說可以說是蜕變昨天、創新今天，總之呢，就是你可以自己創造你想怎樣的這個主題。其實今年都非常之特別啦，我哋經歷咗好多嘅世界各地嘅一啲抗爭啦、糾紛啦，而我哋自己亦都甚至係疫情啦，即係所以我哋自己都經歷咗好多前所未有嘅一啲新常態，我哋點樣應變？面對改變咧，我哋應該點樣去應變咧？而喺成全之中，點樣繼續創造實踐理想點？今天的嘉賓呢有很多位，亦都會跟我們分享很多他們將來的看法，或者是將來他們會做些什麼，或者有些什麼洞見可以刺激到大家各界的人士，無論是線上線下的人呢，都可以看到這些idea， 令到大家可以啟發到的。今個主題呢分兩部分的，首先就是反思現在，創新未來的。第一位的嘉賓呢就是在韓國，他是一个社企的策略师，就叫 Mr. Ian Kim， 而他的公司就叫 New Black， 而他们是一班相信即在社会要 keep 住创新和用这些新的方法去解决社会问题的人的。Mr. Kim 呢，他就专门培训社企的企业家，至今已经培训了超过50位的企业家的。第一个环节，第一位嘉宾就先由佢分享下，分享下先。Hello, nice to meet you all. I'm CEO of Underdogs and New Black. It is my honor to be here to share my knowledge and experiences to you guys and delegating Korean social enterprises. Thank you again, Social Enterprise Summit, to give me the chance to learn from each other.And from now, I'm going to talk about our situation in social enterprise sector of Korea since actually post of Corona, COVID-19. And then for a better understanding, I'm going to refer to script. So please, understand me. So now I'm going to start my presentation and I'm going to share my. Okay. Maybe lots of people here have never heard about Underdogs and New Black. New Black is a company builder in the social sector. Especially we have four subsidiary companies as social venture. And then maybe we're gonna make around $6 million income in this year. So especially Underdogs is a social enterprise that nurture social innovation startups changing the world. We started in 2015 based on the mission to build the impact ecosystem through identifying and training innovative entrepreneurs.Closing the introduction of understanding Underdogs, I will start to address today's topic. These are agenda for today. I'm going to talk about six agenda. And then first of all,
I'm going to talk about social economy and startup scenes in Korea. As a first step in explaining the social economy in Korea, let's start with the definition. The definitions of social economy sector vary by country and age. However, Korea defines it as follows according to the Social Economy Promotion Plan 2015. And we have four major types of social economy entities. So social enterprises, cooperatives, village companies, and self-sufficiency enterprises. The history of social economy in Korea differs from the European and North American experiences. The Korean social economy, as we know today, began to arise with initiatives in the non-governmental sector in 1990s and has undergone the institutional evolution as described below. And as you see, in 2030, for 10 years, the Korean social economy sector led by Korean government. Following this trend, the current social ecosystem in Korea has achieved the following achievements. Korean won worth of goods and services from social enterprises and social cooperatives. The social venture value chain is also growing by dividing into education, nurturing, and investment, just like the general startup area. Underdogs, our company, provide training for potential and early stage entrepreneurs. Underdogs has trained about 8,200 entrepreneurs from 700 teams for the past 5 years. Here's just three common challenges that social entrepreneurs faces. The first is to balance economic and social values. Since social enterprises are not NPOs, they basically pursue sustainability while generating profits. Thus, creating a business model for the company is top priority. However, it is important to design a business model that pursues a social impact from the bottom line that generates revenue. Here's cases in our company. Big Work is a subsidiary of New Black, is a representative company that pursues balance in economy and social values. Big Work is a company that promotes public health and donation culture through applications that are donated by the number of work. Founded in 2012, over 200 institutions and 720,000 participants solves 234 social problems and raises a cumulative $5.5 billion Korean won in donations. The second is to achieve consensus on the creation of social value within the organizations. To do this, it is necessary for the management to constantly remind the working group of the company's ultimate vision and social values. Here's a case of ours. Just Live is also a subsidiary of New Black, operating co-living space to improve the residential environment in Seoul City, because Seoul City is a huge, big city, and there's a lot of housing problem for the young people. Although it creates a social value, it is difficult for the workers who recruit residents or develop branch offices to recognize the social impact. Therefore, the management is making effort to constantly share the company's vision and social values, but it is still difficult. And last one is recruiting and retaining the talent. To survive in the market, you need to hire good people. However, it is not easy to hire good talent due to salary or welfare issues. That is why we must hire growth type talents rather than complete one.
Underdogs has established in an in-house university for new employees in October 2019. This is a picture of our skill set training system. It's kind of map. And third one is about Underdogs global business. Since 2018, 2 years ago, Underdogs has been working with a number of global partners to support and foster the social innovation ecosystem across Asia. We work to create a new synergy by collaborating with global partners, sharing our company building experiences in Korea, and the expertise in training, the know-hows and skills we have developed. So we have five dimensions of main activities: global, making a global network, and global Underdog school. And that program, we're gonna make more entrepreneurs in the other country in Asia. And social innovation study visits. So we invited to Korea, and then we look around social enterprise site and meet social entrepreneur in Korea, and then to give a chance to understand our ecosystem of Korea. And research and knowledge sharing, and I'm gonna do some events. By global partners, we mean any organizations, institutions, and intermediaries in social innovation ecosystem who understand our approach and share similar missions and visions. We are constantly seeking ways to collaborate with our partners, creating opportunities for our sharing the lessons learned from each other. So please let me know if you have interest in our partnership, and then we can make some great things in each country together. And the other, an advice for social entrepreneur in the new normal. Despite the uncertainties posed by the pandemic, social entrepreneurs are met with fresh opportunities to develop new business model in response to the changes in the current social structure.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s is to put efforts and try to find out new market opportunity, to find out solution in accordance with the new normal in the COVID-19 times. Here's some cases. Underdogs, as a practitioner, we need to change ourselves. Before COVID-19, we usually gathered entrepreneurs in one place, the offline, at the same time, and did some intensive camp programs or workshops. However, we also needed to change ourselves. Thus, we've changed lots of programs into the virtual programs, including camp, workshops, midterm acceleration programs, webinars, and so on. And key characteristics a young entrepreneur should have. Although diverse characteristics are needed for a young entrepreneur, three key characteristics are health, positive mindset, power of execution, efforts to get a colleague. The first one is a mindset that understands the situation positively and challenge. There are many negative views on items, especially in the early stage of the business. Thus, the entrepreneur himself or herself must have a positive possibility of doing business with him and herself. Second is the power of execution. I think execution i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to young people, young entrepreneur. Idea conceived by countless people can be turned into the business by just one person who puts them first. And the last is efforts to get a colleague. You can grow and overcome crisis quickly with good colleagues.
The good talent entrepreneur should keep trying to persuade and share your vision. And business transformation in new black and underdogs. So based on that story, we are two target goal. And one is a local business, focus on the local business. And second one is merge hardware and software and based on the hardware platform. Local area and a local business with a local characteristics have recently attracted attention. And since the COVID-19, interest has increased even more. This is case. New Black started a local business in 2019 with a localized Gunsan, its name, first name. And also New Black invested in five local startups since 2019 to this year. So one of them is the name of the company's build. They are startup that conducts urban regeneration projects with the belief for creating the space and life want to live. And the Wave Company is a local creative group that solves urban problems and proposes a new lifestyle. Sodoshi is a startup based from localized Gunsan program. So we found this entrepreneur at this program in Gunsan City. Sodoshi creates and produces travel information on local cities in Korea for foreign travelers. And secondly, a New Black focus on the hardware. So we're gonna open our own space and building in the center of Seoul City. It's a six floors we have. So we hope that our education contents or our accelerating and incubating know-how and contents adapted to the hardware. And then, so we're gonna find some solution for solving these business model people problem. And also we need to share our space and knowledge to young entrepreneur and social entrepreneur in Korea. We think that it can be a business that fits to change of the times, depending on what contents combined with the hardware platform and how it is operated. I just talked about 7 hours in that and for sharing our experience and knowledge. So I hope that it is helpful to you guys to understand our Korean, situation and economy system and ecosystem of social sector. And so Social Enterprise Summit is really a great opportunity to me to get to each other and then introduce our business to others and to Asia, the other country player. And so I hope that next year we're gonna meet face to face without masks and in Hong Kong, just like last year. I attended this session last year in Hong Kong. So thank you again for giving me the chance to hear. And then I hope that I'm gonna try to attend all sessions for listening to the other insight and words and story. Thank you and see you then. Bye-bye. Thank you, Mr. Kim. 既然今次的分享是关于创新蜕变，之后这位分享嘉宾会用新时代的方式和大家分享由珠宝设计到推动慈善以至发展社会创新的心路历程。
Hello, 大家好，我是 Kimmy 李曉玲，今天会在 Instagram Story 那里看看大家留言的问题，回答一下你们想知道的我的慈善的工作。好了，看看第一条问题先。想回起在、做过的慈善运动，咦，看回第一条问题先。啊，是应该是说你在商界进入到慈善的范畴是怎样的心路历程，是不是？嗯，那我想我就要说回在13年前，大概在2007年的时候了。那时我很荣幸被邀请做、特殊奥运的监制。咁有好多理由咧，俾我邀请喺几十个国家嗰度一齐邀请一啲华人一齐去推动同埋庆祝。咁嗰阵时咧，我仲邀请到李连杰先生啊、刘翔先生啊，佢哋一齐去陪我喺紫禁城嗰度搞咗一个发布会。当时咧，各国嘅领事啊、大使咧都同我喺埋一齐，我仲好荣幸咁样邀请到当时嘅而家嘅习大大，当时嘅上海书记。咁嗰阵时咧，对我嚟讲咧，其实只不过好似一个 event 咁嘅啫。直至到我真系投入去拍呢个特殊奥运嘅主题曲 MV 啦。嗰阵时咧拍 MV 嘅时候咧，俾我认识到好多特殊嘅小朋友啦，同埋佢哋嘅屋企人，先至发觉咧，原来喺国内嗰度咧，要有呢啲小朋友嘅压力咧，特别大嘅。怎样说好呢？好像在美国呢，如果你拖着一个特殊小朋友出街呢，其实你会得到很多支持的，或者人至少不会歧视呢，是不是？但是呢 在中国来说呢，原来呢在华人的社会呢，就会有很多人会觉得你究竟上一世做错了什么事啊？为什么你会生个这样的小朋友？所以其实对家人的压力来说呢是很大的。因为我有这个机会跟到这些小朋友啊，他们的家长聊天之后呢，我就觉得这个社会现象是需要改变。那在那一刻呢，我的心就有一个微妙的变化。我很想透过自己的平台和我的小小的力量，给更加多人去明白和接受这些其实很可爱的特殊小朋友。你们可以不爱他们，但是你们不要歧视他们，甚至乎不要麻烦，不要给到麻烦他们和他们的家人。那再说啊，特殊奥运的时候见到这么多小朋友这么开心，他们透过运动得到其他人的认同和鼓励，我觉得呢对小朋友和他们的家人来说呢，赢不赢都不是最重要，最重要的是那一份存在的价值咯。所以就是因为这样，我本应想着去搞一个 event， 怎知在我的心里面就作出了一个很大的改变。所以呢，我就很想知道更加多我可以怎样参加不同类型的慈善项目。於是我就創辦了我第一個慈善機構擁抱國際音樂基金，當時我們就透過音樂去給其他人建立自信。第二個問題是呢，特殊奧運之後你還做了什麼？2007年特殊奧運之後的幾個月啦，大家如果都記得的話，深水清的話都知道、在汶川那裡發生了地震。咁當時咧，我就喺台灣公幹咁，咁啱啱 check in 喺酒店啦，開住個電視機就睇到，一個男人被瓦礫擲住咗。咁佢咧就一路同啲工作人員講咧，可唔可以俾個電話我？我好想打俾我戴住套嘅老婆，我好需要打電話俾佢報個平安。咁跟住咧，連續幾小時我就一路喺度追住呢一個新聞。你知啦，台灣啲電視節目嗰啲新聞節目咧，做到好似連續劇咁噶嘛。咁幾個鐘頭之後，終於揾到一個電話俾呢一個男士打咗個電話俾個戴住套嘅老婆。之餘仲有一個好消息喎，佢哋咧終於可以將呢一個人士咧擔咗上去擔架床嗰度啦。咁我終於覺得唉鬆一口氣啦，終於可以見到佢安樂翻啦。咁點知喺擔架床上面嘅時候咧，幾分鐘佢斷咗氣。嗰一日咧，是我真的整个人 stone 了。为什么呢？我第一次在 live 的电视节目那里看着一个真人过世。那我心里面就想，我一定要做一些事，我一定要去四川帮手。那作为基督徒的我呢，那时候就祈祷跟神说，我要去四川，我要去四川，我要去四川。那但是等我冷静回的时候呢，我觉得上帝好像反问我，你可不可以去四川那里帮手搬尸体？那我心想，哇，我一定晕低的。咁我觉得上帝其实系俾咗用一个好幽默嘅方法，俾我知道我自己软弱，睇到自己软弱，唔好去四川嗰度阻住其他义工，你晕咗人哋仲要俾药油你查，仲要扶埋你。咁但系咧，不如发掘你自己嘅长处，
咁當時咧，我就打咗電話去我嘅新加坡同埋馬來西亞嘅朋友嗰度啦。咁我就叫佢哋一齊幫手，我仲聯絡咗好多香港嘅藝人，同我哋一齊去負責籌款同埋集合物資咁樣樣，去捐助俾當地有需要嘅團體，例如四川扶貧基金會咁樣。之後咧，呢件事過咗啦，我又同爹哋媽咪去咗柬埔寨嗰度幫一啲艾滋病嘅孤兒，先至發覺咧，原來喺呢個國家嗰度，無論你讀書幾叻都好咧，都要透過洗黑錢先至有機會去做到醫生同律師。喺我爸爸幾年前過身嘅時候，好多人同我講：，不如我陪你去歐洲嗰度 shopping 啦，我哋瘋狂購物啦咁樣。咁但係喺機緣巧合咧，我就去咗菲律賓探訪一啲被虐待、有家暴或者有性侵嘅小朋友。咁嗰陣時咧，我諗住我去探訪佢哋啊嘛，但係點知咧呢啲小朋友倒翻轉頭咧嚟為我祈禱。咁我係好感動，同埋我心靈上邊咧得到一個好大嘅安慰。今年咧喺武漢開始肺炎嘅時候咧，我哋就透過中國扶貧基金會，喺全世界嗰度搜羅唔同嘅醫療物資，去寄翻俾中國，尤其是武漢嗰度去支持當地嘅政府同埋當地嘅醫院。咁所以呢啲就係我呢十幾年裡面做嘅唔同有份參與嘅慈善項目啦。聽講你都係做啲海外嘅工作，咁有冇諗過喺香港嗰度創新？呢個問題問得好。咁其實咧，我自己覺得香港有好多好出色嘅企業家，都係好有善心嘅。例如今日請我嚟呢一個民間高峰會嘅主席容太 Rebecca 咁樣啦，咁佢都係我一個好好嘅學習對象。咁但係就係因為有呢啲咁出色嘅香港嘅社企精英咧，所以我呢幾年咧都喺香港都好似冇乜特別做過啲咩喺香港嘅善事慈善嘅工作，直至到今年啦。頭先我都提過，原本咧我哋要幫武漢嗰度去揾一啲物資啊嘛，咁我就因為呢個機緣巧合咧，就開始咗做防疫嘅生意，仲幫咗好多唔同國家咧去 trade 一啲防疫嘅物資。咁而家全香港最大嘅兩間化驗所咧，都係我哋 exclusive 嘅 supplier 啦。咁因為化驗所咧，其實佢哋從來都冇真係對住個客噶嘛，佢哋通常對醫生啊、醫院啊咁樣噶嘛。咁但係因為今年咧，檢測對每一個國家嚟講都好緊要啦。咁所以我哋就同呢兩個化驗所攜手咧，去到做一啲可以俾香港嘅市民更加容易有呢、接觸到呢個檢測嘅機會啊。咁睇住旅遊業咧，真係～好慘啊！因為你睇下，大家都知道一個國泰裁員咗幾千人之後咧，成個東涌嘅樓市價都跌咗啊嘛。咁所以咧，身為香港人咧，我哋都應該出一分力去支持呢一個整個社會、整個經濟。咁因為經濟唔好嘅時候咧，我諗都會影響到好多人嘅身心靈。琴日咧仲宣布咗咧第四波疫情好似要開始爆發。今日咧破咗三個月嘅新高，有45宗嗰個確診，所以我自己覺得咧檢測真係好重要嘅。咁我想咧，我哋而家都我同我個團隊都研究緊點樣可以又平啦，又方便市民咁樣做到。因為而家咧嗰四個檢測中心咧240蚊做檢測咧都有啲遠，同埋唔係真係嗰個 system booking system 做得好完善，可能都係有好多人一齊同一時間排隊啊，冇一個正確嘅社交距離，咁樣其實會令到嗰個感染風險更加大。所以咧，我最近就聯絡咗好多地產發展商，問下佢哋可唔可以攞啲地方嚟一齊幫下手做檢測中心。咦，咁嗰個反應又真係好好嘅喎，又好正面喎。所以我覺得咧，香港人真係好中意做善事，大家都會為咗香港著想。同埋另外我又見到面對住失業嘅大軍啦，好似一啲空姐啊、導遊咁，我哋都諗緊點樣去到幫佢哋轉型做 KOL， 又或者嚟緊一啲失業嘅人士點樣可以唔使資本俾到一啲貨物佢哋喺網上面購買，即係去買啦、去銷售咧，透過自己嘅平台去創造一啲價值咧。咁呢啲都係我哋今年喺香港做緊嘅一啲項目。其實咧，諗翻起，我睇電視機，膽粗粗去咗四川嗰度做賑災，又因為自己爸爸過身，去咗菲律賓嗰度，探訪一啲被虐待嘅兒童啦。咁多年嚟，我領悟到一個真理，就係施比受更為有福。
我成日都同啲朋友讲咧，当你唔开心嘅时候咧，你不如去揾一啲更加不幸嘅人，因为你见到佢哋嘅时候，你就会好忙，忙住帮佢哋。帮佢哋嘅时候，你会自己满足到自己心灵上边好大嘅安慰。所以其实咧，我得到嘅比我付出嘅真系多好多。施比受更为有福，就系、是、我呢十几年做慈善领悟到嘅真理。咁你哋咧喺社企里面行咗一段时间，你又点会？你又点样形容你自己嘅心路历程咧？我嘅心路历程咧，其实系唔该晒 Kimmy，thank you， 唔该晒你。每个人都有自己嘅心路历程啦。咁我嘅心路历程咧，其实系我觉得每个人喺社会嗰度都有一啲好重要嘅责任嘅。无论你嘅能力去到边一度，以你嘅能力去为社会做一啲嘢，同埋承担一啲嘢，呢个系我觉得作为你喺社会入边即系一个公民啦，应该要做嘅嘢。咁所以咧，我喺三年前咧，我自己同埋一班智囊团咧，都开咗一个慈善机构，就叫做善游，咁就专帮一啲海外啦，同埋本地嘅 NGO 做筹款嘅。咁啊，我哋之前准备咗少少嘅片段，大家可以睇下，之后我再分享我嘅心路历程啊，可以去片。旅行对于你嚟讲有啲咩意义呢？有人会希望透过旅行获得快乐，有人想行开下得到短暂的休息，又或者为人生留下一些回忆。但你有没有想过旅行除了你得到什么之外，更加可以令到当地人得到一份祝福呢？其实整个善游的理念就由西藏开始的。那时候我就参加了一个拉萨的团，就参观了一个拉萨的盲童中心。原来我只要捐少少钱俾佢哋，讲紧可能几千蚊嘅港纸，就已经帮助到佢哋成个机构或者成个团体可以有一个月嘅营运费。咁呢个理念翻到嚟香港之后，就开始谂啊，其实我可唔可以揾多啲人一齐去做啲捐款俾海外嘅一啲 NGO， 而可以帮助到佢哋咧？咁善游就咁样开始噶啦。善游的源起就是一班志同道合，又喜欢去旅行，又喜欢做一些有意义的工作的朋友走在一起，可不可以用我们的力量来做一些又和旅游有关和善事又有关的工作。所以就想想可能搞一个善游的团体，去帮助世界各地一些有资源需要，但他们自己也很难去筹集资源的弱势群体筹款。我就想想可不可以将旅行和慈善摆在一起呢？善游就此就成立了。希望在香港做到籌款，就直接將呢啲錢捐到去嗰個機構，無論係嗰個校長啊，或者係嗰度嘅負責人，希望佢哋可以善用呢個資金，幫助到嗰啲弱勢社群嘅。善由籌到嘅款項之後咧，其實我哋係會直接交去當地社福團體入邊嘅負責人嘅。我哋都會好有彈性，交俾佢哋自由去選擇點樣用呢啲嘅款項，因為我哋相信咧，佢哋會比我哋更加清楚知道到點樣用呢啲款項咧係最好嘅。咁我哋營運咗差唔多三年左右啦，亦都幫過好多海外嘅慈善機構啊 NGO 嘅，咁有尼泊爾嘅艾滋病孤兒院啦，拉薩嘅盲童中心啦，肯亞難民營入邊嘅社企啦，烏干達嘅婦女團體等等。我哋過去幾年一路都有去支持尼泊爾嘅幾間孤兒院同埋精神健康中心，持續性地去譬如助養佢哋小朋友啊，或者係資助佢哋中心嘅運作，咁令到佢哋咧可以繼續去做佢哋一啲好有意義嘅工作。善遊咧亦都做多籌款嘅活動嘅，幫啲本地嘅團體嘅，例如 Build Music School 咧、融樂會。融樂會咧最主要咧就幫啲少數族裔嘅家庭咧快啲可以融入社會啦。同埋就係 Christian Action 啦，基督教例行會，主要服務對象就係難民。先由之前其中一個活動咧，就係我哋去咗尼泊爾嘅未來之村，咁啊搞咗一個嘅團。咁呢個係我第一次嘅嘗試啦。咁我哋好希望咧可以唔單止讓參與嘅朋友咧有一個好特別、好有趣嘅一個經歷，亦都咧幫到當地嘅一啲村民啦，可以透過發展佢哋村裏面旅遊業，可以賺多啲外快，改善佢哋嘅生活。
我哋善遊咧，亦都會舉辦一啲國際議題嘅講座啦，希望香港人咧可以多啲認識世界各地究竟發生嘅咩事嘅。我哋希望咧透過善遊嘅講座啦，或者啲嘅 workshop 咧，將香港人咧喺主流媒體咧聽唔到嘅一啲故事咧，由世界各地咧帶翻嚟香港嘅。旅行唔係一種單向嘅索取，更加係旅行者同當地人互相交換嘅一份禮物。將旅行融入公平貿易，除咗我哋之外，更加需要每個旅行者嘅參與。就等我哋一齊向住呢個目標努力。透過善遊幫助世界各地嘅弱勢社群。透過善遊去幫助世界各地的弱勢社群。透過善遊去幫助世界各地的弱勢社群。透過善遊去幫助世界各地的弱勢社群。一起來支持我們。正如剛才我所說，我覺得作為社會的任何一位人士都應該做回他自己應該要做的事，或者甚至幫一些他需要幫的人的。那你一開始也是我開始善遊的這個理念，就是我覺得首先我自己本身是在旅遊業旅遊界開始先做旅遊節目，那我很多時候我會覺得去完一個地方，好像每次買完或者消費少少嘢，拍完個節目之後就好像沒什麼可以留下來給他們，或者沒什麼可以是不是可以留少少禮物給他們呢？所以我就開始了這個善遊的這個概念，在香港做一個籌款的平台，透過講座一些即善長人翁的捐款去籌到錢，就幫一些海外非常需要幫助的一些機構。So far我都幫了很多不同的地方的機構，有尼泊爾的孤兒院，烏干達的婦女團體，巴勒斯坦的一些社企和一些機構。所以因為他們那些機構是基本上是在個社會上面最被人忽略的，就是他們的情況如果比在香港的話，那裡的情況是非常之惡劣的。所以我們就會做一個很多的籌款的活動去幫助到他們。同一時間我們都會做一些香港的慈善機構的，我們幫了融樂會，他專幫一些少數族裔的一些問題，也都有幫助基督教例行會，他專幫一些滯留在香港的難民的。通常我們的籌款的途徑呢，就是正如剛才所說的講座，但是這段時間我們就做不到很多講座，我們沒辦法做很多的籌款。這半年一年呢，我都知道大家都學了很久了，每次我們講座都有些不同的題材，希望大家聽完這些講座之後，無論是西藏，無論是尼泊爾，無論是非洲烏干達的故事，希望大家可以增長知識。但是現在就做不到了，唯有近期呢，我們就開始計劃一些新的一些方向，我們要做一些本地遊，推廣一些本地的慈善機構的，我希望接下來下一年可以實行。本地遊大家都會知道，就是很多時候現在唯有可以做的，去不到海外的。我覺得我們可不可以 merge 本地遊和一些本地的慈善機構一起呢？即例如原來很偏遠的一個平斜或者一個粉嶺的慈善機構孤兒院，甚至是一個需要幫助的殘疾機構，其實很可能你不知道那個它存在，甚至是即是你不知道它是生活是怎樣，它的資金是怎樣來的，或者你想幫它都不知道怎樣幫的。我們善遊就希望可以成為這個平台，在香港介紹一些不是那么多人认识或者是被人忽略了的一些慈善机构，而帮他们广泛宣传，甚至可以带动那个社区。你平斜你不知道是怎样的嘛，原来可以一个本地游再加一个本地的慈善机构的一个探访。我觉得作为观众的你，应该有兴趣啦，是吧？我们接下来记住留意我们下一年的善游的活动，可以看我们的 IG、Facebook 和各方面的平台的。多谢大家的留意先。接下来了，我就做完我的嘉宾的部分了，又去回主持通先。Okay？ 接下来就是第二部分。第二部分呢，就是聚集力量推动想象。介绍嘉宾之前呢，我就想读一段真实的故事给大家听一下，来自《大象在球上走》这本书的。那天是母亲节，小雅抱着两个小朋友和妈妈老公在这里，劏房很小，100尺，一家五口逼在一张碌架床上面，老公和
雜物佔咗上格，小雅同媽媽仲有兩個小朋友就瞓喺下格。床尾隔離咧就係洗手間，對面咧就係廚房嘅星盤。好多住劏房嘅都要喺廁所入邊洗菜。正正就係呢個故事啟發咗 Wayne 同埋 Brian 開始 Comma 起動社。Comma 起動社一直都為劏房户做空間治療，深信住屋嘅空間建構人格同埋關係。如果裡面充滿住壓力同埋負面情緒，如何想像自己可以過得更好嘅生活呢？咁究竟 Comma 起動社到底點樣幫啲劏房户？由團隊中嘅 Brian 分享一下。Hello， 大家好，是我是 Comma 起動社的 Brian， 是多謝 Tony 的介紹。我是一位私人職業的建築師，我和 Wing 都是。很高興今天我們來到Social Enterprise 的 Summit， 是可以來這裡可以分享我們過去幾年的故事。你可以看看我們的 slide。我們都是一個香港的一個市民。我们在这里土生土长，我们很爱这个城市，香港很漂亮，从一个高空的角度望下去之后美轮美奂。我们走入这个社区的时候，我们觉得它很 vibrant， 很有动感，很有 energy。 大部分的香港人呢，其实是超过 50% 是住在一个高层的楼宇里面，私人的楼宇，也都有部分住在低密度的住屋，有大約30%是住在公共房屋的。剩下來的一部分呢，其實是都有一個不少的數量是住在一些舊區裡面的一些我們統稱為唐樓。過去呢，我們發覺呢這七八年，我們發現在唐樓裡面呢有一個突變，特別是插入了很多不同的一些很蚊型的一些單位，我們統稱它叫做劏房。这个劏房呢，其实是让到我同阿 Wing， 我哋两个都是一个会设计住宅的一个建筑师，我哋特别关注，我哋唔可以唔放低我哋工作去了解，去留意一下点解会出现呢啲状况，同埋了解一下当中嘅人喺当中里面嘅生活嘅状态。所以我哋主动去拆展咗一啲展览，我哋尝试去想象一下究竟佢哋系点样生活呢。我同阿 Wing在過去四年裏面，我們走訪香港島、九龍、新界的一些唐樓，我們走入去社群裏面，我們讓NGO 一些 social worker 陪伴我們入到當中探訪他們。我想當時開始的時候，我們都探訪了30户。當中我們發現了很多一些單位，本來是一些700-800尺的單位，就被劏成4-5個單位，甚至乎是6個。你看到是面向街的时候你会有窗，面向后的时候就会没有窗，全部这些都是不宜居的单位，不单止是违法不符合这个建筑条例，而且是在当中还是一家几口一起在一间这么小的单位里面生活。我们发觉香港的居住环境是不是要搞成这样呢？是不是要向后倒退呢？为什么我们人的入息中位数不断上升，到头来我们住的房屋是不断地倒向后退呢？这个问题令到我们很疑惑。当中我们明白的当然是因为一个劏房本来可以收的一个这样的租金，当你被劏之后你可能有倍数的增长。是不是一个贪念，是不是这一步就令到我们放弃了我们对生活里面的要求呢？所以我们拆展了一个叫 Alison Hong Kong Land 的一个展览，一系列的展览，中文叫做《爱丽丝梦游香港》，我们一起梦游一下，因为这个太疯狂了。在当中我们将带 Alice 和Mr. Rabbit 进入到去劏房户当中，有些单位是没有窗，充满木室，有些单位是一家四口在居住，完全是剩下一个走廊，整间屋其实剩下的是一张床，连一张吃饭台都没有。有些单位甚至乎厨厕是结合这样去设计，你知道我们都分不开究竟 我,
我喺廚房裏面，究竟係呢個係廚房啊，定係洗手間？有啲更加猖狂嘅，係喺個走火通道度間劏房，佔用咗走火通道。所以我哋喺過去幾年，我哋遊走喺香港島、新界同埋係九龍，我哋策展咗唔同嘅展覽。呢、這個展覽進入咗唔同嘅 gallery， 唔同嘅展覽空間。去同唔同嘅香港市民一齊去理解、去了解同埋去探討呢個問題。最後我哋亦都走上年，我哋去咗倫敦去做一個策展，將呢個問題係同其他唔同嘅地方一齊去交流。我哋亦都辦咗一連串，我哋 3D print 咗一啲家私，讓街坊、讓市民同我哋一齊去砌劏房。好 surprise 係大家其實都係發覺係好難砌。真係一個好有創意先做到出嚟嘅一個房屋類型。一般人居住，可能我哋列出一個好大嘅一個 list 嘅條件，可能大家會見到係我哋講緊係交通便利啦，我哋想係咪向南啦，係咪可以有會所啦？但係劏房户嗰個居住條件其實可能更加簡單，因為佢哋全部都達唔到，所以最後佢哋可以嘅要求嘅就係有光啦，有窗啦，或者系有一个小小嘅活动空间。呢个成为我哋一个开始，我哋成为一个我哋嘅一个 general principle。我哋希望用我哋嘅专业设计嘅一个 knowledge， 可唔可以喺我哋个界别里面跨界别咁样去建立一个平台，以至到可以进入佢哋当中，直接去由下而上帮我哋去解决生活上嘅一个难题。所以我哋提出设计。成為一個 social 嘅一個 social resources 一個資源，結合咗 NGO 同埋一齊同街坊一齊去，讓佢哋正式參與喺佢哋設計佢哋嘅房屋，佢哋自己嘅居所，即使係100尺，即使係120尺。最後我哋一啲 caring company， 我哋邀請佢哋去資助我哋去做進行改造。我哋發現原來好多好多嘅街坊等住我哋去做。所以我哋喺過去幾年，我哋亦都申請咗唔同，邀請咗唔同嘅 funder 去資助我哋嘅工作。最後我哋發覺人手實在有限，我哋十幾個人嘅手真係唔夠，所以我哋揾咗一啲 active 嘅 citizen， 熱心於香港、熱衷於幫助人嘅一啲公民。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嘅 comma 嘅一啲 hero， 冇咗佢哋實現唔到一啲改造。最後我們一些 caring company， 我們邀請一些對於我們改造當中是能夠提到建議、提到資助的一些機構，包括油漆啊、家具啊一些 company， 這個就是我們背後的團隊。我們在摸住石頭過河的階段裡面，我們不知道究竟有多少人可以幫到我，但是當我們公開招募的時候，估不到我們都可以招募到超過80至100人。我哋發現我哋嘅工作好似當佢哋係我哋嘅一個專業嘅一個client， 我哋去照顧佢，去俾設計佢，然後去進行 implement。我哋更加覺得我哋係幫佢係好似一個工匠咁樣，由我哋設計買材料到我哋執行，都係由我哋一個團隊裏面一手包辦。喺太子嘅呢個單親家庭。他缺乏一個書台去讓細路仔兩個仔女去讀書，我哋幫佢執咗成間屋，陪伴住佢執完屋之後，我哋做咗一張台俾佢。呢個喺深水埗嘅家庭，佢冇一個食飯嘅空間，佢個冇一個家庭一個 living room， 我哋幫佢揾咗個二手嘅一個 sofa， 幫佢去安置咗喺一個唐樓冇 lift 嘅唐樓，由義工一齊抬上去，最後。仔仔可以終於都有台去讀書。呢個係一個喺佐敦嘅一個單位，一個單親嘅家庭入去嘅時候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幽暗、好 blue 嘅一個家居。我哋幫佢重新裝置個屋企，改造做一個新嘅 spatial management 之後，係幫佢改變咗，能夠令佢焕然一新。所以喺我哋當佢係一個我哋嘅專業嘅一個做法去做嘅時候。其實更大的一部分，我們發現在我們做了幾年之後，我們現在差不多我們已經做了差不多50個家庭，我們發覺我們的原來空間可以成為一個社會的工具。
可以去培力俾街坊朋友，系加力俾佢，以至到佢哋可以去行出一步去走佢嘅人生。我哋发现我哋嘅空间其实原来唔单止系生活嘅一个基本啊，仲系可以成为一个治疗嘅一个工具。我哋唔系匿埋喺办公室里面嘅一个建筑师，净系去谂嘢，我哋去实践出嚟。我哋唔系净系喺办公台里面，我哋去画图，我哋更加同埋一班义工，我哋一齐去攞住油扫，去每一个单位度去帮佢去改造。最后我哋见到嘅业主唔系净系去欣赏我哋建筑嘅一个设计理念，我哋嘅业主系一个佢唔放弃嘅，系送俾我哋有好多欢乐嘅一个香港嘅市民。我哋。其实我们觉得自己是不是帮了他呢？我们更加觉得是他们鼓励了我们。所以今天我觉得一个新常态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走出一步，好像大象在球上走一样，你不走出那步，你永远都不知道你会可以去到哪一步。我今天分享是到这里，多谢大家。谢谢 Brian 的分享， Thank you。 聚集力量靠的正正就是每一个人的力量，起动社的分享令我们明白到千祈不要看小一粒微尘的力量。下一位嘉宾 Rap Champ 画出小尘 Dusty Kid， 这粒尘有超过16万的粉丝，成功在网上众筹出心灵治疗的书，令香港人明白到要对社会有行动力，首先就要照顾好自己的心。这粒尘一直都重视人的关怀，还开了茶饮店，为每件食物上面写打气的小句。Rap 为我们示范任何企业、生意或者是 Facebook page， 最重要的就是跟人建立关系，同多个社区人士合作，推广心灵的健康。我们有请他分享一下企业的社会责任和助己助人的精神。咦，我见到我了，在那个荧幕上面。Hello， 我是 Rap， 是 Dusty Kid 的作者。其实今天经理人都在这里，其实他都是我的 partner。我们分別是負責，我是負責創作啦，咁佢負責喺商業營運上邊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同佢嘅性格係好唔同，因為我係好擔心商業營運上邊，而我經理人咧就好擔心一啲創作上邊點樣同一啲讀者聯繫。咁所以我哋兩個身份係唔同之餘，亦都有矛盾。咁一陣間又分享翻一啲關於我哋 Dusty Kid 嘅業務俾大家聽。因為作為創作人講生意，好像有點奇怪，但剛才我已經說了，其實我是比較熟悉一點，可以 出片的這件事。以防有人不認識，所以我們都要輕輕介紹一下。Dusty Kid， Dusty Kid 其實是怎樣開始的呢？就是在Facebook 開始的。Facebook IG 那裡呢，我2012年左右呢就上載了第一幅圖，就是說如果你是一粒塵，你被人沖了落垃圾桶，你要當那個掃把那個鏟是一個垂滑梯。意思是什麼呢？就是你遇到逆境的時候，你就要當它一個很有趣的娛樂。這幅圖呢，很多人 like， 不知道為什麼100多200個人 like。 跟著我當初為什麼要畫這幅圖呢？就是因為我不開心。我那時2012年我正值在一個很失意的情況，因為我第一次創業的公司就倒閉了，跟住我嗰時嘅女朋友就跟我分手啦，跟住我做 partner 嗰啲朋友咧就跟我反面啦，咁好似突然之間一年之內一無所有。咁喺一無所有嘅時候咧，咁我就用翻我中學時候畫過一粒塵，就開始喺 Facebook 嗰度就發布一啲畫啦咁樣。咁一發布，原來好多人都需要呢啲嘢嘅。頭先我講個故事可能就係、創業失敗，跟住有女朋友離開，朋友離開咁樣，其實係好平凡，即係人人都會遇到嘅呢啲事。咁但我哋唔開心嘅時候可以點樣呢？即係因為咁平凡嘅問題令到我唔開心，咁我可以做啲咩呢？我冇理由同屋企人講或者同朋友講，因為佢哋會覺得呢啲比較簡單嘅事，你會隨時間過噶啦。咁呢啲情緒可以點樣宣泄呢？嗰陣時開始揾一啲書籍去讀啦，發覺都唔係好幫到自己，跟住揾咗好耐，去到
一刻就發覺、啊、原來自己可以寫俾自己嗰啲嘢。咁由 Facebook 嗰個 post 開始咧，就一直到而家啦。咁其實我每晚十一點咧就會上網去發布一個短句啦，咁樣嘅。咁每個句子都好簡單，我盡量簡潔，一來就係容易畫啦，因為作為一個網上嘅作家咧。每一天的發稿是很重要的，它容易畫的時候就很容易做到啦。第二就是、它、很快消化到我們現在這個新常態呢、就是、其實我們以前呢、就是可以很多時間 去跟朋友相處，可能聊聊天，就是說、啊、我有什麼不開心，我講很多 事例給他聽，大家可以聊一晚這樣啦，又或者可以看本書，可以抡幾個鐘頭或者幾日，跟住去完全去沉澱呢本書入邊啦。但係而家依個新常態就係我哋個社會個節奏好急促，咁我哋其實讀任何嘅讀物咧，我哋都只可以得幾秒嘅時間。咁依一個創作就係我用咗塵，一粒好簡單嘅塵，同埋一啲句子啦，跟住用幾秒時間令你消化咗個情緒啦，咁樣。咁我覺得喺依個世界好重要嘅。咁慢慢2012年開始到而家咧，就係、是由可能幾百個 fans 而家湊到16万 fans 啦。咁其實香港16万啫，我哋其實海外都有係咪45万啊？過咗45万 fans 係啦。咁45万 fans 來自邊度嘅咧？東南亞有啦，歐美國家又有啦，非洲都有嘅。即係原來 Dusty Kid 講嘅每一句説話，佢可能好簡單，喺香港講嘅就係話。可能有一句就是说、我们会被同一块石头绊倒，直至我们懂得怎样跳过去。即这句话呢可能香港人很理解到，但原来在非洲某一个角落他都会因为这句说话而感动和改变他人生。所以我觉得这件事很有趣，原来 Dusty Kid 的句子不单只是一些中文，它是一个世界的语言。我哋同我哋嘅團隊就而家好落力咁樣將呢啲唔同嘅句子就發布去世界各地。頭先我講嘅都係一啲網上面發生嘅事啦。跟住你哋會問啊，咁佢其實點樣營運㗎？你點樣透過一句嘅句子成為咗一間公司咧？咁樣我可以講俾大家聽，而家 Dusty Kid 嘅公司總共嘅員工嘅人數大概有60人嘅，係啦。咁點樣喺一個香港嘅企業入邊可以背起60个人嘅飯碗咧？咁樣咁其實我哋有一啲業務喺度不斷喺度做緊。我哋有咩咧？我哋會寫書啦。我哋寫書今年我哋書展咁啱阿 Web 就成為咗年度主題作家啦。咁我哋今年就14本書喺書展嗰度發布啦。咁希望12月個書展搞得掂啦。咁另外我哋有啲免費小書咧，係免費派發俾大家嘅，即係你唔使買嘅，你又可以隨便喺街嗰度揾到，又或者你可以向一啲團隊申請嘅。咁都寫咗10几20本噶啦。咁我啲書係一啲商業嘅機構去贊助我哋寫呢啲書噶啦。咁呢啲有啲咩作用咧？就係、是其實好多品牌啊，或者公司係好想做一啲好事，對呢個社會做好多好事。但係基於個品牌，即係譬如我係香港香口膠品牌咁樣，我點樣可以做一個幫到社會嘅事咧？咁佢就可以透過 Dusty Kid 啊，你贊助 Dusty Kid 寫一本書，跟住佢就會做咗呢件事出嚟咯。咁所以依幾年我哋就不斷寫呢啲小書啦，我自己不斷出書啦，呢個係其中一個業務啦。这個業務帶來啲咩？就係、是、很多讀者睇咗啲書之後，覺得好認同 Dusty Kid 個文化，跟住佢想喺佢嘅公司都做一件咁樣嘅好事，跟住佢就會同 Dusty Kid 合作啦。即係譬如我哋會做一啲跑步比賽啊，一啲籌款比賽啊，一啲同一啲 NGO 合作啊，可能你會喺搭鐵路嘅時候會見到一啲廣告啊，即係 credit card 啦，係大家。是 我會叫做什麼，大家都是在自己的範疇上面有很多很專業 的經歷啦。跟著他怎樣跟阿德斯基合作呢，就是我們會跟他一起去籌集一個很獨特的一個生態去跟他在那裡發展啦。那這個就是這個其實是一個比較新的生態。我們其實公仔授權這個行業呢一直都有的，即譬如大家看米奇老鼠啊，或者看 Hello Kitty，咁佢哋會印曬啲 product 出嚟嘅。咁我哋呢個新常態嘅業務就係、是、啊，點樣喺一個公司入邊，佢可以注入咗 Dusty Kid 嘅靈魂，
之後衍生了一樣新的業務出來，這個就是我們、做這個社會企業的一個方法咯。因為時間有限，可以講埋就係、另外一個業務就係、我哋開咗一間，我哋開咗啲茶店嘅。啲茶店咧就係、用德斯基嘅語言咧去論述每一杯嘢飲。咁點解要開茶店咧？因為大家唔開心嘅時候最多會做啲咩啊？咁又梗係買啲嘢食，買啲嘢飲去氹自己啦咁樣。咁所以德斯基做茶店係理所當然，因為你上網睇書又或者睇 post， 你都叫做有啲門檻。但係我哋落到街，我哋買杯嘢飲嘅，咁呢個門檻就好低啦。我哋用德斯基嘅語言就放咗喺呢啲茶飲上面咯。咁就希望你哋可以喺街嗰度好簡單嘅、好簡單咁樣去買到一個快樂翻屋企啦。係，咁我大概個分享就去到呢度。Thank you 曬 Web 嘅分享，唔該曬你。跟住會有關於循環再用嘅創新分享嘅。近年多個國家咧探討 Zero Waste Economy 循環經濟，即係由製造一件產品開始，已經思考產品嘅生命循環，希望做到喺設計同生產嘅時候咧都唔會製造垃圾嘅，等資源同埋廢物原材料全部都可以用翻，繼續。在產業鏈度循環，呢個經濟模式咧就令到地球咧可以減少好多垃圾嘅。喺香港其實咧好多人咧都默默耕耘咁，為呢個資源轉化用唔同嘅方式咧去保留嘅。而喺我身邊咧就有嘉賓阿 Van， 咁咧就係執嘢嘅創辦人啦，成功喺將歷史上以物換物呢件事咧變翻做當下。即是一个讲求快靓正的一个时代，将以物以旧物啊，即换回另外一件物件呢，成为一件潮的事的。那么 Wendy 等一下就会跟我们一起分享呢，即是怎样用民间力量可以推广这个、你的理念啦。首先或者你可以讲一讲执嘢的概念是怎样来，或者你是想推广什么呢？多谢 Tony。其實執嘢咧最簡單就係、是，即係我哋已經做咗都九年嘅啦。其實咁最簡單就係以物換物啦。其實我哋咧就係成日都覺得係，你可以幻想一下，就係、是、我哋每個人一個屋企入面，我哋有好多嘢喺度，但係當中有好多其實係我哋唔需要再用，或者我哋其實想 get rid of 嘅嘢嚟嘅。但係可能喺隔離屋有另一個人咧，其實係想要我哋。個屋間屋入邊嘅某一件嘢，而其實係我哋可以俾到佢，但係我哋冇可能每一件要每一件嘢都係真係問嘅。喂，你有冇啊？喂，佢有冇啊？咁樣噶嘛。但係咁，我哋所以就將一個平台啦。咁我哋個平台就係有 offline 同 online 嘅，有一個 website 啦，同埋有搞換物活動啦。咁咧就可以將大家所有都唔再需要再用嘅物品就擺出嚟。咁就可以一次過咁樣，大家就睇到哦，有邊啲係邊個可以攞走咁樣。咁我哋覺得我哋有個 slogan 嘅，咁呢個動作就我哋叫做減少多餘消費，分享有用東西。係啦。係。咁實際嘅運作即係譬如話，當我有個書架啦，咁我唔要啦，咁我就擺上去呢個 app 或者網站啦。咁直至到可能你覺得你啱用，咁你就揾樣嘢同我聯絡。交換是不是大概的過程是這樣的 flow？ 是啊，我們呢其實 online 和 offline 兩個玩法是不同的。Okay. online 那個就是剛才你說的那個啦，那就是、就是、你見有什麼就 upload 上網啦，跟著你們自己交收啦，即就好像 eBay 啊 Carousel 那樣，但只不過是這個是沒有金錢交易的，還有都是沒有一個因為特別的就是因為我們是沒有一個金錢價值 的概念在裡面的。你每 upload 一件嘢上去咧，其實都係等於一個 token。咁因為我哋覺得其實係一件物品嘅價值，即係我哋覺得而家依個現金嘅世代啦，金錢嘅一個 price tag 其實係一個唔 fair 嘅 system 嚟嘅。咁所以我哋只係一件物品，就算你 upload 一張書台都係一個 token。你 upload 一個髮夾，一個金都係一個 token， 一個髮夾都係一個 token。咁就去咁樣就去換大家需要嘅嘢咯。明白。咁我真係想試一下喎，即係話，即係今日聽你講完之後，因為我屋企自己本身咧都，我都盡量係斷捨離嘅，即係盡量咧，即係有啲咩就捐出去啊，或者盡量唔好買咁多嘢嘅。我相信嚟緊即係新世代都係行緊呢個方向啦。
即係希望可以追求一啲即係心靈上面嘅一啲舒適，而唔係即係翻到屋企最唔開心嘅就係翻到屋企台面有好多嘢，喺房有好多嘢，即係你感覺上已經好似俾物件去佔據咗你嘅心靈啦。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即係可能譬如話推廣執嘢？即係點樣令到大家會即係越嚟越多認受性啦，又或者點樣令到啲可以資助呢個平台嘅運作咧？其實咧，最初我哋做嗰時，香港係未有啦，咁我哋都以為啊，可能會好難推廣咁樣啦。但係到我哋一做嘅時候咧，又好快就一呼百應做，咁我哋就發覺哦，其實唔係一樣需要夾硬去 force 俾人嘅概念嚟嘅，其實係大家都。即係去想做一樣嘢，但係只係冇未必會即係有一個方案或者一個方法俾佢哋咁樣做。咁但係我哋咁多年嚟點樣去 keep 住即係去宣揚呢個概念咧？我哋有好多方式啦。咁因為我本身係媒體出身啦，咁啊所以有熟悉喺媒體方面嘅方法啦。跟住咁同埋我哋都覺得係一個有一啲概念係好緊要嘅，就係要講人話啦。同埋要做人做嘅事啦，就唔可以好官腔咁樣啦。但點解我覺得即係可能依聽到好似好細嘅嘢，但係其實依啲係都係所有任何社企又好 NGO 又好，全部都係要嗰件事係可以成功入到屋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嚟嘅。因為只有當你同你嘅你想宣傳嘅對象係大家係有感即係感受到同一個現實，你感受到佢哋感受到嘅嘢，即係。你就可以將你覺得重要嘅概念灌輸俾佢哋咯。咁同埋都要講人，即係講人話就係即係你都要講啲即係佢哋個共鳴嘅説話咯。係有冇 app 嘅而家？我哋有 website。有 website 啫，快啲揾啲資金。即係我相信有好多嘅善長人翁可能會今日喺現場，可以問下佢哋。我 mark 緊啦 ，mark 緊啦係嘛 ？mark 緊交換咗卡片啦係咪？咁或者咧，我哋仲有啲時間啦，我哋分享一下，不如有冇啲咩係好特別嘅經歷、趣事啊、困難啊，或者你可以諗一個，即係例如原來有啲人哇咁樣都擺上嚟交換，有冇人要㗎？即係會唔會有啲好古靈精怪嘢攞10,000蚊嚟交換啊？一嚿金啊，有冇呢啲咁嘅嘢咧？金就未見過，可能有，只係我冇見到過咯。因為我哋嘅其實我哋最主要做義物互物嘅活動多啦，咁我哋活動係有好多物件會出現嘅，例如我哋發覺啲好貴重嘅嘢都會有人拎嚟咯，例如係一個單車啦，一啲摺車仲係摺嘅單車，即係好靚嘅，都會有人拎嚟啦，咁或者係有啲名牌衫未剪牌嘅都有咁樣咯，係啊。咁換到啲咩？有冇話換到啲咩嘅嘢咧？啲名牌衫啊，咁樣唔知噶，你可能嗰個人只係換翻啲，因為佢哋唔係一對一咁換，佢哋係攞曬所有嘢擺曬喺度，跟住就佢哋攞翻佢哋想要嘅嘢走，即係唔係一對一嘅，即係唔會係一架單車換一套模型，即係唔係咁樣嘅，即係佢哋只係將即係可能一架單車，可能佢只係攞走本書都唔出奇嘅。哇！你有冇自己擺好多嘢喺嗰度換噶？我斷捨離嘅最好嘅方式都係依一個。其實我搞個 event 都係為咗自己。即其實可以為咗自己，可以清理自己屋企嘅嘢嘅。係。係啦。咁啊，其實嗱，而家咁樣推行即係斷捨離啦，咁樣會唔會而家近期嘅即係叫做業務啦，係多咗好多人擺嘢上去咧？即係多咗好多嘅 contribution 啊！大家哇，即係原來。床又擺，衫又擺，衣架又擺，凳又擺咧，即係多咗好多咁嘅人咧。都多噶，其實咧香港咧，即係個個都話哇，咁如果你唔限制啲人攞幾多走，咁佢咪會攞好多咯。但係我哋咁多年嚟見到嘅現象都係，都唔會嘅，肯定係攞出嚟嘅人係多過攞走攞走嘅人嘅，係係啊，係即係都係一啲文化，大家唔會咁唔要面嘅。係啊，係啊，係啊。同埋佢哋，我諗係因為香港人個消費能力實在太高。系，或者个物欲其实都几高噶，我觉得即系可能喺亚洲地区物欲系非常之高噶。香港好啊，唔该晒 Van 嘅分享。跟住以下落嚟咧，我哋都希望你可以留步啦，我哋都希望可以请埋头先嘅几位讲者咧一齐咧嚟去到我哋嘅身边，咁我哋可以一齐做一啲讨论。咁所以而家咧就我可以鼓励大家咧就喺网上边可以做一啲嘅疑问咧或者系发问啦。咁咧，我哋就咧，希望可以網上邊咧，
就進行呢個 Zoom 嘅聊天室發問，咁咧我哋就會抽出一啲好嘅問題咧，可以咧就即係同我哋嘅幾位嘉賓啦一齊，我哋分享我哋嘅睇法嘅同埋見解嘅。咁啊，希望大家踴躍支持我哋嘅網上發問問題嘅環節啦。咁喺嗱好啦，而家咁我哋收集緊問題嘅途中咧，咁我都就問下大家嘅睇法啦。嗱，嚟緊啊，真係～因為呢個我哋今日嘅呢個分享會咧，都好多係講未來、將來應該係點，或者你想點嘅。咁或者你哋即係對嚟緊十年嘅香港或者發展上面，會有啲咩嘅特別睇法咧？喺呢個新常態底下，我哋將來有冇啲咩嘅洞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不如啊，阿 Van 你講少少啊，嚟緊十年你覺得我哋香港會係點啊？十年就是，其實我覺得香港人一直都有進步緊嘅，好好多方面都是。我想嚟緊十年，我哋會更加重視精神層面的生活啦。頭先我哋咪講到話，即係而家啲人好物質嘅，但我哋都相信，即係大家都越嚟越知道物質其實真唔代表啲乜嘢嘅，咁就會更加注重精神層面。所以即係好似譬如好似如果你用經濟嚟講啦，所以點解會即係 experience economy 係重要過 material economy？ 明白。OK， 明白。同埋我哋網上面而家我哋仲有 ，hello， 聽唔聽到？係。Hey， hello。Just to say hi. Okay, hello, hello. Okay, 咁啊，或者啊 Brian 啦 ，Brian， 我哋可以講少，你有冇啲咩特別嘅將來嚟緊十年，我哋可以有啲咩嘅睇法咧？我覺得咧，其實香港咧嘅 DNA 咧，其實係一個即係不死嘅精神嘅嚇，咁咯，即係無論係喺咩位咧，喺到谷底咧，都會即係翻山嘅，咁咯。咁我所以我覺得香港是 會有即雖然過去這一兩年是很困難的一年，是不容易的兩年，但是我深信是 會我不知道是不是火鳳凰這樣，是但是我相信是會有這一天的。Web 呢？ Web 有什麼見解？其實我都很贊同心靈層面上面，是因為我們已經我啲朋友已經陸續啊，我唔買新嘢啦，但係我寧願放一啲資源係食嗰樣嘢係原材料好啲嘅，跟住或者放一啲時間去做多啲運動，或者作息時間好啲，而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啊，我做到深夜，跟住朝頭早瞓幾個鐘，雖然我同你都係瞓咗兩個鐘啫，同一類人喎，係啦，但係大家會注重精神健康多好多，同埋身體健康都係咯。咁所以如果你話依兩個行業嘅業務咧，即係譬如網上可能做運動啊，可能係關於食啊，關於一啲心靈嘅讀物啊，都係我嚟緊十年應該會興起咯。Meditation 咧，我相信即係越嚟多人 meditate 啦，我自己都有。Kimmy 咧 ，Kimmy 有冇咩見解？其實咧，最近我哋公司就 expand 得好快咧，因為疫情嘅關係，咁我哋就請緊好多人，所以呢度都招下要請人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就好多同事，即係新嘅同事嚟見工嘅時候咧，都同我哋講到好多心靈層面上面嘅需要啦。即係我最記得有個同事嚟見工嘅時候話俾我聽，佢先生喺呢段時間咧有個腫瘤，跟住咁即係忍唔住出手打佢，即係佢控制唔到自己啊。咁跟住同一時間，咁佢要保護自己，佢就去簽咗個租約，新嘅租約。但係咧，同一個禮拜佢就冇一份工。其實嗰份工咧，佢哋係做餐飲業嘅會計嘅。咁但係嗰份工其實五月嘅時候已經開始拖佢糧噶啦。咁到七月嘅時候就冇埋啦。所以我哋其實而家面對緊好多人係會面臨緊失業，但係佢又供緊樓，佢係可能仲供緊啲小朋友喺外國讀書。咁我哋會面臨緊就係好大班呢邊呢啲嘅失業大軍。所以我今日嚟到呢個高峰會，我聽到咁多有你哋嘅分享，我好開心。但係我覺得嚟緊，你唔好講十年啦，嚟緊兩三年，我哋點樣去幫呢啲失業大軍咧？其實而家亦都係做咗一個好好嘅機會，就係 online 嘅機會啦。我哋今日嘅高峰會都係 online 係咪？咁所以喺 online 嘅世界裏面有無窮嘅可能啦，唔係淨係大陸或者外國先做得咁好。我相信靠住我哋香港嘅力量喺 online 都可以做得好好。所以我頭先都同容大喺度傾緊，究竟有啲乜嘢我哋可以幫助呢啲失業大軍？佢哋可能冇乜資本，但係點樣可以幫佢哋 run 一個 online business 咧？我覺得係值得我哋去考究嘅。好啊！多謝 Kimmy， 我覺得好多都可以一齊。其實我共同嘅一個念力啦，或者一個共同嘅力量咧，先可以變得更加大嘅。
我哋咁我哋等人交換下卡片啊，各方面 email 啊乜都好啦，我哋可以。好啊，啲問題已經即係有啦。咁不如我問Mr. Kim 先啦，好唔好啊 ？Mr. Kim, this is a question for you. Are there any opportunity for Hong Kong Korea collaboration between university graduates? 嗯嗯，我唔好意思。Could tell us. So let me elaborate the question by helping to support Ian. So your question is to is there any way to collaborate between the graduate school students, right?Yeah, that's correct. That's the, what the question asked. Yeah. Okay, so please. 그대학원생들간에교류할수있을만한기회가있을지 Yes. Actually, 2 years ago, we invited many graduate students from Hong Kong to Seoul City, and then we provided many chance to look around Korea social economy players and places to understand social sector. So I hope that even if we cannot meet each other in face-to-face, we're gonna use Zoom or the Notion or Slack or the other online platform. And we are doing some virtual tour to many the other countries, young people to meet and know each other in Korea, social innovators and entrepreneurs. So she is charge of this kind of program in our company, Underdogs, and more information, maybe she will talk about that. Actually, as we discussed it before, because of the pandemic, it is really hard time for the graduate school student or even the student who graduated from graduate school. So we believe that social innovation starting their own business can be one of the way to overcome those kind of situation. However, as you know, to start a one startup is totally difficult sometimes. So we would like to be something, we would like to be a person who in charge of to support them to success their startup or their entrepreneur journey. So yeah, we believe that there might be some way that we can do together. So that's why we are running some social innovation camping online virtually with the graduate or undergraduate school students even these days during this pandemic. So I hope that those answers can be some supportive. Yeah. Yes. Thank you very much. Yeah, definitely. Thank you very much. 咁跟住我落嚟睇下有冇其他問題，我哋可以頭先有一題就係Kimmy 啦，點樣透過音樂去宣揚慈善同埋社企嘅工作嘅？咁其實音樂咧係一個好神奇的力量和一個 language 嚟嘅，咁你開心的時候又係聽音樂啦，唔開心的時候又係聽音樂啦，失戀的時候又係聽音樂啦，喺度畫緊個粒塵嘅時候都係聽緊音樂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第一首用擁抱國際音樂基金會創作嘅主題曲咧，就係特殊奧運嗰陣時嘅主題曲。咁嗰陣時好榮幸啦，揾咗一個新加坡嘅女歌手何雨珊同埋中國一個好出名嘅著名男歌手孫楠同我唱咗呢一首主題曲，咁去帶動到全世界嘅華人一齊去支持呢個特殊奧運啦。咁之後我哋都一路有搞好多唔同嘅音樂會，咁因為我相信音樂都可以去醫治人嘅身心靈咯，咁所以我哋都會繼續努力嘅，可能會搞 online 嘅咯。online 啦，將來基本上我相信所有嘅嘢都係以 online 為主啦。冇錯，係啊。咁嗱，呢度亦都有個問題咧，就係問我關於即係演藝工作非常之繁忙啦，點分配善遊嘅工作嘅。咁啊，即係呢啲可以係歸於娛樂嘅新聞嚟㗎啦，係啦。因為我經常會講，有時成日都記者都會問，就係咁都總會，因為我覺得慈善工作本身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動力。即係當你咁中意一樣嘢嘅時候，無論你幾忙咧。幾辛苦咧，你都會有時間去做嘅。咁啊，其實咧，我哋仲有啲時間可以即係網上面嘅網民咧，你都可以踴躍去提出嘅問題嘅。我哋有各位社企嘅創辦人喺度啦，你隨時都可以問我哋嘅問題噶啦，係咪？咁咧呢度又有一條問題喎，同我哋頭先問嘅好相似嘅喎，就係十年之後覺得個世界 under 呢個 new normal 會係點樣樣？咁啊，我自己答係嘛？哇，我覺得。
10年啊？我唔知咧，我覺得會好似好電影咯，即係既然嘅科技咁快啦，即係短短只不過係喺講緊喺幾十年間，我哋由可能電子嘢都未有，就已經創造咗遊戲機又好，車又好，電子車又好，我相信可能喺十年間啲嘢會加速好多啊！可能將來已經呢度打開窗就已經啲車啊喺度橫跨左右兩邊啊！誒，同埋我相信將來啲屋係咪可以 3D 印嘅？你有冇聽講過呢個理念啊？而家已經可以嘅啦，而家已經可以做緊嘅啦。咁其實係點嘅咧？即係住到噶嘛？係咪？即係冇 sorry 啊！即係好難想像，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咧 ？3D 喺而家嘅技術同埋探索緊咧，已經係可以話係城市嘅啦，已經係啊！而家講緊係話喺火星嗰度都可以 3D print 出嚟一間屋咁咯，咁因為你唔需要去由地球帶啲資源去嗰個地方咁咯，喺當地已經可以用當地嘅資源去 3D print 咁咯。咁而家喺呢個技術咧已經係發展咗出嚟喺美國咁啊，咁同而家就應用咗喺美國嘅一啲製作一啲新嘅酒店啊，咁啦喺森林裏面就做 3D print 一啲酒店出嚟咯，咁啊咁而家係開始緊嘅。唔好意思，我都仲未想象到，咁點做咧？嗱，我森林，我見到呢個亞馬遜森林啦 ，OK， 咁我想呢笪地起，咁我係印叫做印啦，係咪 ？3D 印啊嘛，係嘛？印整一間屋出嚟，咁啊成個酒店就移過去咁啊？定係逐部分咁樣點樣去運作咧？死啦！我哋啲建築真係好渣，我哋唔係嗱，其實咧呢、這個。佢咧其實係首先製作咗個 robotic 嗰個 machine 先，個 robotic machine 就係喺嗰個地方，咁就抽取當地嘅資源啊，譬如係沙石啊或者竹啊，即係好多樹啊，其實都可以混合成變成一啲可以起屋嘅一啲材料咁咯。咁然後就你唔需要喺再 transport 一啲新嘅材料去嗰個當地咁咯，咁就係用嗰部機去現場，佢已經 program 咗去 print 嗰間屋出嚟咯。哇，好犀利！我系咪应该期待呢一日，定系实现紧噶咯？实现紧啦，即系呢个未来嘅火车，相信大家都喺呢个车上面都冇得走啦，系嘛？大家一齐迈向呢个方向啦。好啊，唔该晒咁多位嘅社企创办人，可以去旁边休息下先。唔该晒你，唔该晒 ，thank you。好啦，跟住继续落嚟啦，我哋千祈唔好俾佢停。好啦，而家喺荧光幕上面咧就有一幅画，咁呢幅画咧上面咧就显示咗啲咩咧？你估唔估到咧？可能明眼人咧一睇就会睇到噶啦。其实呢幅画咧就嚟自于小王子嘅，小王子咧就画咗呢幅画，咁就问大人，大人咧就系话系一个帽嚟噶，咁但系小王子心目中咧就系一只。吃了大象的蟒蛇啊，跟住大人就话：哎呀，你唔好咁谂咁多嘢啦，即系其实你将啲心思摆翻落去地理啊、历史啊，甚至系数学上面啦、啊。咁啊，其实我哋有冇谂过？系冇错，的确大人咧喺生活上面啊，各方面嘅经验咧，全部都亦都好丰富嘅。咁但系咧，如果我哋冇咗年青人嘅冲劲啦，甚至系赤子之心咧。即係俾佢哋發揮呢個想像力咧，我哋好難再去到另外一個新嘅領域去探索嘅。大家聽過咁多嘅社企嘅創辦人同埋大人嘅分享咧，不如聽下年青人嘅分享啊！好啦，嗱，今年咧，我哋總共咧就有五組年青人嘅，有五個計劃，都係社企民間高峰會地區論壇嘅優勝或者係傑出嘅項目嚟嘅。社會咧。需要社企亦都需要同唔同嘅界別合作啦。呢五組嘅界別咧，亦都同唔同嘅團體嘅合作，同埋有佢哋嘅支持嘅。除咗社企民間高峰會之外咧，亦都有和富社會嘅企業同香港救助兒童會嘅。好啦，咁而家喺個台上面咧，我哋可以去翻現場嘅畫面啦。係啦，喺台上面咧，我哋就有五隊入邊嘅三隊嘅。系啦，咁咧我哋就请你分享下你哋嘅项目啦，你哋嘅理念啦，同埋咧你哋希望咧为社会咧带来乜嘢嘅改变嘅？你哋系咪已经知道边个讲先嘅？好，靓仔讲先。大家好，我哋三个系第一组 Nest 嘅代表，咁而家请工作人员去播放我哋嘅第一段宣传片。
NEST 是为有特殊教育需要群体而设的应用程式。NEST 的意思就是雀巢，一个培育生命成长的地方。我们服务的宗旨是 tie special education needs together， 为 SEN 的照顾者建立一个互助互爱的平台。NEST 会以地图的形式显示出可以提供 SEN 支援服务的社福机构，亦都会发放不同工作坊和兴趣班的消息。只要在 App 度揿入去，就可以在地图上见到不同的分布和位置。另外，家长还可以为服务留言评分，这样不单止可以给家长根据其他照顾者的评价来选择啱小朋友需要的活动，还可以给机构就他们的建议提供更合适的服务。我们相信每一个小朋友都有生存、受保护、发展和参与的权利。我们的愿景是透过 NEST 去宣传儿童权利的重要性，教导公众如何去保障特殊教育需要儿童的权利，并提高大众对这个议题的关注和认识。Hello， 我是 Ronnie。Hello， 大家好，我是 Venus。大家好，我是 Jenna。以后呢我们就会有一条 demo video， 那我们就麻烦工作人员。我们 NEST 这个 app 就会将这个 SEN 就分为九类，就将活动就分为六类的。那我们按进去呢就会见到一个好像 Google Map 的形式显示的地图。那我们就可以见到使用者附近社福机构举办有关的活动。其实这些红色的尺正正就是代表了你附近你选择的活动的类别的活动。那我们现在按进去里面，那我们就可以看到里面不同的资讯。咁我哋以耀能协会嘅一个活动落做例子啦，咁我哋揿入去咧，再碌到落最底，其实就会见到我哋呢个 app 嘅一个特色啦，就系我哋会见到一个评价同埋评分嘅功能啦。咁使用者喺参与呢个活过呢啲机构嘅活动之后咧，佢哋就可以就佢哋嘅经验嚟提出呢啲对社区机构嘅反馈啦，亦都可以提出建议啦，跟住俾其他嘅使用者去参考系咪参与个活动嘅。咁而當然啦，我哋當撳入去呢啲 tag 嘅時候咧，其實都會見到呢啲有關活動嘅詳細資料啦。咁呢啲詳細啲資料咧，就包括活動嘅時間啦、地點啦、日期啦、費用啦，甚至乎係一啲活動嘅詳情。家長咧就可以透過呢個畫面，其實一次過就可以睇曬活動嘅全部資料啦。咁而呢個都可以方便佢哋報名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會俾社福機構咧去俾佢嘅活動嘅相啦，同埋佢活動嘅海報俾我哋。而且之後咧，我哋都會設立一個功能，可能係會幫社福機構去設計佢哋嘅活動海報啦。咁其實我哋就係想幫活動機構去吸引到更多唔同嘅受眾去參與佢哋嘅活動啦，亦都可以吸引到啲家長去參與更多佢哋社福機構所舉辦嘅活動。而且喺活動圖片入邊咧，其實都可以了解到更加多關於活動入邊嘅細節啦，同埋佢大概嘅運作嘅情況。咁亦都可以令到家長更加有信心咁樣去參與呢個社福機構所舉辦嘅活動。咁其實除咗呢個功能之外咧，我哋個電話 App 入邊咧都會有一個 blog 嘅功能。咁我哋之後就會介紹。咁我哋呢個 blog 嘅功能咧，其實就係為咗亦都係響應我哋嘅呢個 app 嘅成立嘅主旨啦。其實就係去建立一個溝通嘅橋梁同埋平台，係俾家長同埋 SEN 嘅其他嘅使用者用户咧，去抒發佢哋自己嘅平時遇上嘅困難啊，例如俾家長去講下佢哋照顧小朋友上面遇到啲乜嘢難題等等。其實我哋設立呢個 app 嘅最大嘅目的就係因為我哋見到社會上面其實對 SEN群體的支援其實嚴重咁唔足夠啦，亦都因為呢啲資源其實好散亂啦，所以令到家長好難 access 到啲 resources 啦。咁所以其實我哋 app 嘅最大嘅特色就可以做到一個資源整合嘅功能啦，同埋我哋可以提供到一個平台俾唔同 SEN 家長互相溝通同埋交流。我哋希望令到可以家長更加好咁樣照顧呢啲小朋友，從令到 SEN 嘅小朋友佢哋嘅發展權係得到更大嘅保障。咁我哋嘅今日分享就嚟到呢度，我哋而家將時間交俾下一組嘅同學。好啊，咁下一组嘅同学咧就系佢自己单拖嚟，我哋三位同学，我哋过嚟呢边，咁啊呢位同学仔就可以自己啦。你啲同学仔系咪全部遗弃咗你？你自己过嚟，好啦，等你介绍一下先可以。喂，
喂，咁 Hello， 大家好啦，我系 Ulandy 组嘅代表啦，咁我叫吴月希 Abigail 嘅，咁我仲有另外三名成员啦，就分别就系黎俊杰啦、李俊希同埋韩锦贤，咁我哋嘅项目名就叫 Uland， 即系 Your Language 咁解啦。其实 Uland 系一个语言同文化交流嘅平台，对象咧系喺居住喺呢个香港嘅青少年啦。咁亦即係都係即係包括埋居住喺香港嘅少數族裔嘅青少年同埋兒童嘅。咁我哋見到啦，語言一定係其中一項啦，令到少數族裔嘅兒童同埋青少年融入呢個社區嘅其中一個好大嘅障礙。咁要解決呢樣問題咧，我哋其實都諗咗好耐要點樣入手啦。咁首先都要問啦，有啲乜嘢咧係少數族裔同埋本地青少年都共同中意嘅嘢咧？咁一定就係 social media 啦，當中嘅首選咧，亦都一定係 Instagram。所以咧，我哋喺度諗，點解唔喺 Instagram 呢個平台上面做啲嘢咧？咁我哋又可以做到啲乜嘢？就咁出 post IG story 定係 IG TV 咧？咁咧，我哋嘅創意啦，就係想扭轉呢個 IG 嘅功能，成為一樣好玩啦，亦都可以促進呢個小數族裔同埋本地青少年嘅關係嘅一個小玩意。咁例如啦，我哋諗。IG 可以播放呢个影像同埋声音，咁可唔可以用 IG 做到呢个微广播剧？咁 IG 最原始嘅功能就系上载呢个相片啦，9×9一格格。咁即系话，我哋可唔可以用呢个 IG 玩呢个砌图游戏呢？咁亦都系因为呢个原因啦，所以我哋喺 Instagram 建立咗呢个新鲜鬼热辣嘅 Ulang account。咁喺呢度啦，你见到我哋第一出啦，有9张相啦。9段30至60秒组成嘅校园微广播剧，咁故事嘅内容系关于一啲文化啦、生活同埋一啲比较有趣嘅词汇嘅。咁9段微广播剧咧，其实可以组成一个大嘅校园故事啦。咁你哋就要善用呢个 Instagram 嘅 bookmark save 嘅 bookmark 功能啦，同埋你嘅逻辑能力。咁咧重组翻呢9个故事，由上至下，由左至右。然后去翻 save 我的收藏呢个界面就可以睇得翻噶啦。听唔明好难，其实话你知啦，年轻人就好清楚知道发生紧啲咩事噶啦。咁当然啦，而家净系一个起步，我哋仲有好多嘢要去改进啦。例如啦，为咗方便呢个少数族裔嘅同学仔佢哋啦，咁我哋仲要有个英文版嘅，同埋要附带其他嘅 IG post 啊、IG story。咁其实我们已经筹备着另一个砌图啦，希望可以每半个月就可以出到一次的。我们有很多事要做啦，也都很需要你们的支持。如果你们有青少年有兴趣的话啦，那无论是不是小数罪都好，懂不懂影像设计都好啦，我们都很欢迎你们参加。如果有兴趣的话就可以联系我们啦，多谢。好，唔该晒呢位同学仔。好，或者我过一过嚟呢边。好啦，跟住第三组。好啦，个台交俾你哋。Hello， 我哋系 Peacefulnet， 系咁，我系 Aggie， 我系 Annie。咁样，我哋跟住落嚟咧，就想先播放一条嘅短片啦，就介绍下我哋嘅活动系点样嘅。唔该晒。I'm bullied. I feel it's hopeless. I don't know why I bullied her, but I wanted to vent my anger.We want to curb the bullying cycle. Bullying has been a long-rooted intangible issue in Hong Kong. A 2017 worldwide survey revealed around 1 in 3 students reported to be victims of bullying. And the case in Hong Kong is the worst among 72 countries. And we have formed Peacefulnet. Peaceful means.Advocate a harmonious way of communication and express of ideas. Net means network, interconnectedness among individuals. We aim to empower the youth to stand up against bullying and to encourage them to take up their own initiatives. Next year, we'll establish our social media platform, and in February,We'll showcase our mini movie. In February to April, we'll even have our debate competition in workshops. And finally, we are filming from April to August. There are times that we feel lonely or perplexed. Alone, one might be weak.
By forming a harmonious support network. We can fight bullying.咁啱啱都睇咗一条短片啦，咁跟住落嚟我哋会再详细啲分享下嘅。咁请问可唔可以 show 个 PowerPoint 出嚟？系，唔该晒。系啦，咁样咧，可唔可以下一个 slide？ 唔该。咁我哋系 Peacefulnet 啦，咁究竟我哋嘅灵感嚟自边度咧？咁其实我哋之前做咗个自发嘅调查，就发现啊，原来其实香港欺凌问题好严重嘅，系点解咧？咁就系有好多嘅同学仔，佢哋都冇一个嘅意識，或者是出於貧輩壓力而去合理化了整個欺凌的行為。而更加重要的就是，其實一個人可能是一個欺凌者或者一個被欺凌者，而當中他們之間也沒有一個很好的溝通，很多時候就用了一個攻擊性的語言或者一些行為 去處理的。因為這樣呢，我們更加希望讓同學仔去作為一個主導的角色，就透過一系列的活動呢，就真的能够从源头去解决一个欺凌的问题，并且推广一个和平的沟通的气氛。可不可以下一个 slide？ 麻烦再下一个。是的，那我们现在就简介是我们下年的活动啦。那在2021年呢，我们首先希望能够推出一个社交的媒体的。那么这个社交媒体有什么作用呢？就是希望就是能够去汇聚一班的欺凌者和被欺凌者，甚至是更加多的专业人士啦，咁就會作一個教育嘅作用嘅。咁並且咧，我哋會喺上面就介紹各種嘅求助方式啦，同埋一啲記錄我哋嘅活動。而呢個社交媒體咧，都能夠成為一個可能被欺凌者嘅一個樹窿啦，可以俾佢哋去表達一下自己嘅意見，甚至咧係能夠全天候啦，7/24小時咁樣咧，去知道佢哋能夠點樣獲得嘅援助。咁到下一個 slide 啦。咁我哋首先就會喺2021年2月嗰度發布一個微電影，而呢個微電影係會由唔同持份者嘅角度去拍攝嘅，例如旁觀者、欺凌者等等，令到觀眾可以更加親身咁樣去經歷欺凌嘅事件，亦都令到佢哋可以反思下自己嘅角色同埋責任。而我哋呢個嘅微電影將會作為跟住呢個辯論比賽嘅辯題。咁而家到下一個 slide。而喺2021年2月至4月。我们就会有不同的工作坊和辩论的比赛，而我们希望藉着这些活动可以去培养参赛者的多角度思考和同理心。而我们工作坊的内容大概是分组来一起去讨论一下电影里面的角色，然后就可能在这里作出的不同的讨论。再还有其他的工作坊，就可能是邀请一些专业人士，例如心理学家等等，去跟参赛者分享一下关于嘅欺凌嘅知识。而到去比赛，咁比赛嘅第一部分就会系以creative 嘅 method 去做出一啲嘅 presentation， 例如 drama 影片等等。而第二部分就系会有个辩论嘅比赛，而辩论比赛嘅辩题亦都系会用翻之前微电影入边嘅思想。唔该，下个 slide 啦。咁而更加嘅焦點就係咧，咁各位參賽者可能就喺活動過後咧，會有一個 VR 嘅影像嘅製作啦。咁你真係好高興能夠有 Agent of Change 去同我哋合作啦。咁咧參賽者亦都可以喺4月至8月期間咧，就諗翻微電影嘅結局啊，就同唔同嘅角色去出發啦。而喺呢一個嘅創作微電影之後咧，佢哋更加係能夠創作呢個 VR 之後，佢哋更加係能夠將呢個 VR 帶到學校入面，而我哋亦都會喺學校度有巡迴，真真正正咁讓同學仔成為一個主導嘅角色，讓佢哋咧去處理翻，即係或者去推廣翻呢個欺凌嘅問題嘅。我哋希望可以透過我哋呢一系列嘅活動，去到從根源度解決呢個欺凌嘅問題，令到社會嘅氣氛更加係和洽。多謝。好 ，thank you。Thank you 三組的同學仔，咁我哋可以喺旁邊坐一坐先，跟住仲有兩組嘅朋友啦，亦都可以分享佢哋嘅計劃同埋故事俾我哋聽嘅。好，有請另外兩組，你哋好，你哋好，好啊。咁邊個係第一組去分享啊？好，我哋可能企前少少，我哋就喺呢個位置企前一步係啦。好啊，咁啊個台交俾你哋啦。大家好，我哋係天天加油站嘅代表。而接下来我会将个时间交俾介绍呢个计划嘅同学。我哋呢个计划咧，其实就系讲我哋嘅计划，其实就系讲紧点样去帮天天加油站去
提高佢嘅店铺客流量啦，同埋为佢嘅顾客去提供一个更好嘅购物体验。我系大声少少，唔好意思，同学仔，大声少少 ，OK。为咗完成呢两个目标咧，我哋计划为天天加油站去计划咗一个比较全面嘅变革啦。例如服务上边，我哋就会为店员去提供一个佢哋嘅态度上边嘅训练啦，同埋商品上边嘅话，我哋就会重新为佢嘅商品去提供一个全新嘅包装，去令客人有一个更高嘅购物意欲啦。而宣傳方面，我哋就會透過唔同嘅媒介去推廣店鋪。當然呢啲嘅行動，我哋都會思考過佢嘅成本問題同埋佢嘅可行性問題，先會做出抉擇嘅。呢個就係我哋計劃大概嘅內容。咁我哋計劃嘅特別之處就係運用咗設計思維嘅概念啦，去完善我哋成個嘅方案。咁我哋首先评估咗方案入边可能会遇到嘅困难啦，同埋制定咗解决嘅方案，以及我哋会真正咁样去实行一次我哋成个嘅方案，睇下有咩需要改善嘅地方。咁就实现咗设计思维入边具实验精神嘅概念啦。咁而我哋亦都知道天天加油站系一间好好嘅社企啦。咁佢以薄利多销嘅方式，希望能够帮助希望能够带俾天水圍街坊一個更加好的新聞服務。所以我們也都會想提升員工的服務質素，去幫助天天加油站去帶給顧客一個更加好的服務體驗。而在最後，我們也會嘗試去跟區議員進行合作，商討在該區進行擺檔的事宜，希望能夠方便一些行不到那麼遠路的街坊，同埋可以令到顧客唔需要俾多一個入閘嘅費用，咁希望能夠吸引更加多顧客去選購天天加油站嘅貨品。咁呢一個部分亦都體現咗設計思維入邊以人為本同埋跨界合作嘅精神。咁以下就交俾下一位同學。咁啱先嘅同學都提到，我哋嘅計劃內容係主要幫助翻天天加油站去提升佢嘅客流量啦，同埋營業額。而我哋都想借助天天加油站呢個平台，去提供一啲援助俾天水圍嘅街坊啦。咁一直以嚟，天天加油站販賣嘅商品咧，都係一啲價格低但係優質安全嘅產品嘅。咁呢啲咁優質嘅產品咧，就可以幫助到天水圍街坊去減輕佢哋嘅生活負擔啦，同埋壓力嘅。咁另一方面咧，我哋都對店內員工嘅服務進行咗改善啦。我们希望员工是运用一个友善待人的态度的，我们都希望一个顾客在入到去购物的时候，可以感受到一个家的温暖，又或者好像老友记那样在背后默默支撑你的。这个计划是不单只由生活质素方面去帮助到天水围的基层市民，我们都希望是可以提供到一个心灵上的慰藉的。咁呢个就系我哋嘅计划嘅主要内容同埋一啲特别之处，多谢大家。Thank you。哇，几位同学仔好犀利啊，唔需要 PowerPoint 啊，全部凭记性，好厉害。咁好啦，咁跟住我哋就或者我哋过嚟呢边，咁啊请另外最后一组可以讲一讲你哋嘅计划啦、项目啦，同埋希望将来做到啲咩。好，随时可以开始啊，你哋。Hello， 大家好，我哋系天外坊室内种植场的代表，我是 Michelle， 我是 Ian。 现在我们就来讲一讲我们 project 的内容。 TFM 就是一个水耕种植的机构，我们的目标就是想帮助 TFM 达到收支平衡，以及推广水耕种植入校和社区。而 TFM 最重要背后的理念就是想帮助精神康复人士重投社会，我们都想透过我们的计划可以帮助到 TI Farm 达到他们的目标。而我们的方案就会从两个方面入手啦。首先就是举办这个体验工作坊。在这个举办体验工作坊的过程，我们会聘请专业人士和精神康复者人士一起去做这个工作坊。在工作坊里面，他们就可以有多些机会去接触这个社会大众，而社会大众也都会有多些的机会去了解他们，从而提升他们融入社会的机会。而我们这个 project 最特别的地方就是我们有一个订购计划，
我哋呢个订购计划咧系会为期三个月。我哋期望咧客人喺三个月入面每一个礼拜买到三包嘅水耕菜，而喺三个月入面佢哋就可以买到36包水耕菜，从而提升咗 TFM 佢嘅收支，从而提升咗 TFM 嘅收入。与此同时，我哋亦都会喺客人收菜之前的一个月呢，就给一份表格他们填写他们来这一个月想买什么类型的菜，买多少菜。而 TFM 收到表格之后呢，也都会根据这个表格去种菜，所以呢他们就不会有一个种多了或者供不应求的情况出现。我们这个 project 就是想透过 TFM 的水耕种植工作坊呢，就去聘请一些专业人士去到提供教学啦。而精神康复人士亦都会在专业人士的陪同底下提供教学，而他们主要负责的工作就是包装、注入营养液和种植等等。我们都想透过这个工作坊去帮助到精神康复人士融入社区，亦都增加了大众对他们的认识和接纳。而另外一个就是我们都想透过这个工作坊就帮助到 TIFARM 成为一个绿色的社区社企。然后就是TIFARM 的水耕菜呢，就是在水耕系统里面呢是不会使用灌溉排放肥料去到污染环境的。所以呢我们都希望更多的社会大众可以吃到更健康更环保的蔬菜。以上就是我们的分享，多谢大家。好，多謝各位同學仔，亦都多謝另外呢位團隊。好啦，我哋可以去旁邊休息一下，同埋 sell 下你嘅故仔俾各位嘅社企創辦人，問下佢攞下意見都得噶。可以 ，OK， 好，唔該曬你哋。係好，可以去旁邊坐一坐。好啦，今日咧，大家就為咗推動社會進步咧而聚集喺呢一度啦。關於未來嘅城市咧，我哋在乎我哋想點，然後行動 take action。先可以令到腦中我哋想象嘅咧成真嘅。而各位觀眾啊，你哋而家咧就可以一齊參與 take action 啊！今年嘅 SES 嘅主題咧就係新常態凝聚力，傳承落去嘅凝聚力就係需要每一個人嘅參與嘅。SES 推動社會嘅創新風潮，由今日開始，公民創新邁向2030嘅遠景籌集活動咧。就会在网上召集大家的意见的。好了，现在大家的荧光幕应该就会有一个叫做关键字，可以给你去投票选出你觉得将来城市的远景的形容词。好了，所以等一会我们就会有一幅画的，那幅画就由 Dusty Kid 的帮手去策划，首先多谢他，就会聚集大家的意见，告诉大家听，即是将来2030呢的远景的一个图画是应该是怎样的。大家希望可以踊跃参与我们这个网上和线上的投票活动。我讲一点，现在已经开始了，我讲一点，里面有很多不同的关键字的。你看看你觉得哪一个关键字是最切合到你觉得城市将来的远景是需要什么。有 empower、 motivation、 embrace、 appreciateconfident、 passion、 responsibility、 care 同埋 well-being explore。 咁啊，大家咁多个选择，或者你哋会选择边一个啊？可以都大家喺网上边选择一下。咁如果俾我个人嚟讲咧，我觉得即系头先所讲，我觉得责任 responsibility 几紧要嘅。我觉得即系头先所讲。每一个城市的一个公民呢，入面都要有适当的责任在这里做你社区的事。当你能量或者当你的power 越大的时候， responsibility 就应该越大。我就会选这个，那你们会选哪一个呢？那现在就应该在你们的网的电话面前呢，那希望你们可以踊跃的支持。那我们呢就会有一个图画，等一会呢就会出来的。咁啊，非常之靚噶。咁等陣咧，你不妨都可以即係出咗一個結果之後咧，自己 screen cap 啊，擺 wallpaper 又好，擺落你自己嘅一啲photo album 入邊。咁啊，希望可以記住將來啊，
这个是我的目标来的，我们可以即盼望这个美好的一个将来的。哎，幅画呢应该差不多搞定了。好啊，投多十秒，好啊，五四三二一，好啊，没错了，是不是 Empower 是最多的，最多的。好啊，这幅好啦，这个就是一个制成品，是吗？没错，这个制成品已经出来了。好啦，大家呢也都可以screen cap 啦，记录返。第二是哪个呢？我不是看得很清楚。有没有第二是哪个？ Empower 就是 最多人投票啦。Motivation， 是啦，希望将来社会更加多 motivation 啦，更加多动力啦，可以希望推进的社会继续迈向下一个阶段。好啊，跟住落嚟啦，其实闭幕礼呢今日的环节呢差不多去到尾声啦。多谢大家网上面的踊跃支持啦。咁呢而家呢就有请主席 Rebecca 帮我哋今次高峰会做一个总结嘅。唔该 Rebecca。好啊，除了 Rebecca 之外呢，还有好像 Rebecca 带了两位嘉宾一起来，是吗？是，在我隔离呢就是我们筹备委员会的委员呢，Alex， 在我左手边就是 Ian。 那非常之丰盛的三日，我都参加了20多场很内容很丰富的论坛啦、工作坊啦，还有大家的小组讨论的，聆听了很多不同角度的意见，也都听到很多创新的思维，又深入了解了很多实验性的项目和一些最佳的实践例子。刚才这么精彩的闭幕环节，我一直坐在这里看，哇，我都很 enjoy 又很感动。那个闭幕环节其实就在我身边这两位俊男，他们都是我们筹备委员会的委员 Alex 和 Ian 精心炮制的。他们两位分别都是中西区和南区地区论坛的主席。我想请你们两位和我们分享一下这三日你最深的体验是什么。 Alex 先吧。好啊好啊，其实今年的高峰会呢是很丰富，还有是有很多很深刻 的体会。我只是觉得最印象最深的呢就是合作的力量，如果英文就是 collaboration。其实 我发觉原来各界人士都有其实自己的岗位和特色。如果是维他命 C 是帮助我们的身体是变得更加健康更好抵抗力的时候，我想今时今日我们都很需要是更加好的抵抗力。这样呢是 collaboration 合作呢是令到社区 community 是更加健康更加有凝聚力的。容許我亦都喺幾個月，其實我係學到一個 community 呢個字咧，原來佢字根咧係嚟自於咧係 common 同埋 unity。咁我都好希望咧喺新嘅常態之下，無論疫情或者咧係可能未來嘅日子咧，科技嗰個發展係會變成點樣？我哋個社區咧，我希望咧係更加充滿更多嘅合作 collaboration。好像維他命 C 一樣，是來到去幫到我們的社區。如果是這樣的話， 我想執多幾個維他命 C 出來，就包括是 caring 啦、關懷啦、communication 啦，我們溝通啦。剛才我也聽到呢，就是我們應該是要共同一致的 cohere 貫徹一致啦，甚至是 co-create 共同創造，我們有一個可以是持續發展更美好的明天。好，多谢晒 Alex。咁 Ian 咧，你有冇咩最深嘅感受啊？一定有，好感动。尤其是头先 Alex 讲咧，佢话有两个 C， 即系 care 啊咁样。其实就正正系讲得出我即系呢几日嚟嘅一啲嘅睇法。
頭先都講啦，尤其是係琴日嘅 community empowerment 依個 session 咧，係令到我好感動嘅。因為即係今年我哋嘅主題係講 new power， 咁 new power 點樣喺地區嗰度實踐到出嚟咧？咁我見到雖然我係社創實驗室嘅其中一份子啦，但我亦都見到好多其他區嘅社創實驗室咧，好成功咁樣用咗 new power 去同市民對話，亦都一齊去思考依個解決嘅方案嘅。咁除咗依樣嘢之外，另外一樣令我好深刻咧，就係、是、對我嚟講，要做 empowerment， 即係代表住為市民去充權啦，令到個社區更加美好。好多時候真係講緊人與人之間嗰個情感嘅聯繫，亦即係話咧，其實係好純粹咁樣人與人之間去建立關係，點樣去對待你身邊入邊每一個人嘅。我睇到依個嘅關係咧，其實喺我哋每一個區入邊嘅社創活動入邊都已經開始萌芽。今年咧疫情咧就喺呢個 new normal 嘅狀況底下發生咗好耐啦，咁我亦都希望透過我哋依啲嘅地區嘅社創活動，可以將 new power 咁樣植根喺個社會 ，empower 我哋嘅 community 啦，同埋希望喺我哋個社區喺疫情之後可以建立咗一個新嘅關係，而呢種嘅新關係可以繼續落去嘅。咁呢個咧就係、是、我呢幾日嘅一啲嘅得到嘅好獲益良多嘅嘢。我個感受都係好深嘅，疫症真係無情。但是咧帶嚟咗咧去一個好大嘅危機，亦都俾咗一個好好嘅機遇，我哋嘅社會咧去改變，亦都俾我哋重新思考乜嘢先至係我哋最需要嘅基本需求。亦都透過呢一個危機咧，我哋可以凝聚各方面嘅持份者一齊揾出解決嘅方法，令到我哋可以喺個新常態當中咧建立更鞏固嘅資本，我哋嘅社會資本。咁而呢一場疫症不止係突顯咗公民創新。同埋每個人咧喺社區當中嘅價值，亦都顯示咗越嚟越多嘅商界朋友同埋投資者將雙社共融作為增長同埋持續發展嘅營商策略，重新思考下點樣以唔同嘅方式去滿足新常態下嘅新需求，為社會同埋企業創造更加多嘅價值。咁雖然我哋成日講社會企業啦，但係我哋都知道社會企業嘅數量咧。相對我們的中小企來說其實都還是很低的，但是社會企業一個很特別的呢，就是我們承載著非常之堅實的社會價值和創新意念，日積月累地在民間發揮了改變的力量。而社企發揮優勢呢，我們同樣也都好像商界一樣，我們要保持市場的觸覺和因應社會的轉變，而令到我們的商業模式上高呢跟社會一起去變化。咁社會創業咧，其實引發咗好多動力嘅。咁呢幾日咧，我哋聽咗好多，亦都睇到咧，呢一啲社創咧能夠有利社會嘅發展。喺呢個咁多變嘅世代咧，我哋希望咧所有嘅社創界嘅朋友，無論你係咩年紀咧，特別係年青人，要放大你哋嘅眼光，放遠一啲，亦都可以體闊一啲，更加可以遊走於亞洲各個城市嘅。咁另外一方面咧，我哋都睇到政府亦都要強化作為社會創新推動者嘅角色，為公民界、商界、學界重新塑造我哋嘅夥伴關係，官商民學之間應該有更加多嘅對話，提升互相嘅信任，同埋將資源更加有效咁樣分配。喺今年咧，我哋係首次移師到網上舉行，反應係非常之熱烈嘅。亦都透過網上嘅直播咧，接觸到各行各業嘅朋友、唔同地方嘅朋友、唔同年齡層嘅朋友。喺呢度，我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參與。喺呢度咧，我亦都想衷心多謝同社企民間會呢個平台一齊合作嘅機構啦，包括我哋嘅贊助機構、我哋嘅顧問團、我哋嘅合作夥伴同埋支持機構。咁喺我哋合辦機構裏面咧，其實咧我哋所有合辦機構咧都派出代表咧組成我哋呢個籌備委員會嘅。呢度我好多謝我哋籌備委員會嘅成員，其實佢哋每一個咧都係社創界嘅領軍人物，每個人咧都熱火朝天，心係社會，亦都日理萬機嘅。但係大家咧係無分彼此，運用獨特嘅專長同埋創意，全程投入討論、構思同埋策劃每一年嘅活動。咁最後咧，我更加要感謝咧，就係我哋秘書處嘅同事，佢哋面對反反覆覆嘅疫情，仍然沉着應對，又要研究線上線下嘅活動，所有嘅執行細節，但係咧都喺好短時間嗰度咧，因應疫情而調整方案嘅。可能你哋唔知道，過去嗰幾個禮拜，甚至乎呢幾日。其實他們都是不眠不休地優化所有的細節。在這裡很多謝你們
咁我哋特别要为我哋嘅秘书长 Susan。Susan 带领我哋嘅所有劳苦功高嘅同事 ，Summer、Miller、Winnie、Karen、Edmund、Andrea 同 Daniel， 仲有我哋幕后一个好庞大嘅技术支援团队同埋制作团队，感恩有大家一齐同行。喺呢度 ，Alex 啊 ，Ian 啊，不如我哋讲最后一个感受，俾大家感觉一下我哋嘅力量系点好嘛？一个钟啊！定数一二三啊！一句啫，好，嚟一二三，全民参与社会创新。好，唔该晒 Rebecca， 唔该晒你哋，亦都多谢咁多位嘉宾啦，今次参与今次嘅社企民间高峰会啦。咁啊，相信呢三日嘅高峰会入边咧，我哋都见识咗好多唔同嘅嘉宾，听到好多唔同嘅意见啦。他們的洞見，他們對將來的一些看法，其實網上的觀眾，你們的意見也都非常重要的，大家可以透過螢光幕的 QR Code， 跟著或者是點擊那個聊天對話的連結，可以填寫問卷，就令到我們可以有多些意見，還有可以令到我們各方面的意見都可以繼續交流的。咁好，再次多謝咁多位嘉賓啦，社企嘅創辦人啦，咁多位嘅主持嘅活動嘅人啦，亦多謝你邀請我出席今次活動，我都學咗好多嘢。咁希望大家喺呢個新常態底下，將來更加多機會遇見唔同嘅機遇。希望期待喺2021年繼續同大家見面，下年見，拜拜。